1月24号，正在为春晚表演紧张彩排的天赋宝们，也是身着一袭红衣，喜气洋洋地出现在后台采访间，和老阿姨们谈起了各自印象中的春晚呢。当问及以前过新年最期待什么事情时，三个宝宝也是哽着到飞起热。春节最期待的就是放鞭炮了，对我们这种小孩来说，每个小孩我相信都有一个鞭炮梦，希望有放不完的鞭炮，然后很开心这样。对，我是想比较期待和喜欢的是发红包，因为红包数额也是不知道的，就是一个惊喜，然后可以去买自己想买的东西。从小就是希望爸妈能发压岁钱。放鞭炮什么的真的太可爱了热。随后团魂满分的三个仔仔也是玩起了队内爆料的小游戏呢。千玺吧，就是我不太说话，然后也不太笑。没，我是就还好了，就是吃正餐也会吃，但是平时也会吃零食，但就是不长胖，就还挺好的。对，我是那种睡到特别死，就怎么叫都叫不起来那种。芒果台新闻，期待仔仔们春晚的精彩表现呢。报道。